候鸟飞翔，却又吹得让它慌张。你问雨为什么滋养万物生长，却也湿透它的衣裳。你问它为什么亲吻它的伤，经历了伤痛、争吵、压力，无数个泪流满面，直到长大。我们总是被无数注视的目光审视着，所以渐渐的小心翼翼。现在的我们不是为未来担忧，而是为了当下的每一刻都在忧虑。虽然我也没有多大能力能够为你做一些什么实质性的事情，但是至少这里可以是你的依靠。我很少说肉麻的话，但是这些都是真心的。即便未来是未知的，但我们此刻牵住对方的手，无论世界怎么变，永远是可爱的你。只要我们一直向前走，天总会亮。一生太短，一生好长，我们哭着醒来，又哭着遗忘。幸亏我们都还没有忘记我们当初约定好要一起走的心情，没有松开过彼此的手。我肩膀就像狗一样着我的渺小的我是别人，那我要跟一个自己人一起吃。来，让我们和就是和在座的大家就是来陪你。我不想让在座大家。你不是要让全世界知道吗？永远没知道，那怎么能算全世界？去窗台看日出，去天台看日落，一起玩游戏，为一件小事开心，又会为了未来担忧。现在几乎没有这样的时刻了。365天，除了公演，我们大概每天都待在一起。我跟你出门去哪都无所谓。或许我们都只是爱待在彼此的身边，就算什么也不做，也想待在一起。你的排在第40位的成员周诗雨。第6号位。我刚刚还发好多个，好多有吗？希望你能实现。我把你拿去。那个红绳呢？类似于被拯救的那种生命线，缠在手上，最后解脱了的那种感觉，也不是互相拯救。应该说是拯救我吧。红色以后我的天空都是红色。那我给你，我是画画的，我帮你涂色，给你上点色。会好好守护住我们彼此的这段缘分，我们会一起加油，走向更好的地方。如果光遗忘了将前方照亮，你会握着我的手吗？如果路会通往不知名的地方，你会跟我一起走吗？